今天呢，教大家画一个公鸡。公鸡在刻画的时候，从它的头部慢慢的给它刻画起，鸡冠颜色一定要鲜红，这样的话，它整个面貌才能更加的精神。指十色挑点朱标，然后刻画出它整个的脖子区域的羽毛，注意一定要松散，干皮散缝去给它慢慢撕出来，用重色去给它找一下内部的层次。接下来，我们再用重墨去刻画出它整个的背部以及尾巴的一个结构。慢慢的用墨色找一下层次，然后用大笔蘸浓墨去刻画它后面的尾巴，尾巴一定要稍微的高一点点。用三绿色去进行一个点缀，画出它下方的小羽毛以及爪子，这样的话，一只公鸡就完成了。